卿，现在神妃娘娘鬼魂显灵，有说出原情无？这启奏皇上，神妃娘娘显灵，讲伊有210年前的天大冤枉，死得含冤伏笔，爱神替神冤。正是有这款代志，神唔敢乱做。万岁！神妃娘娘乃是先王家降罪，假使因有甚物冤屈，代志嘛已经过20年了，死无对证，何往这是包大人一面之词啊，请万岁善思。宁可信其有，不可信其无。当初寡人见过神妃娘娘，如今想起来，此事确实有蹊跷。宝卿，现在此事就交由你去办，太师不必多言。太后娘娘，望太师有这个事情，请太后观看。今又开封府尹鲍进汀州凤娘回京，在金殿忽然提起李神妃以求强人之事。鲍进，皇上大怒！降大，奴婢叩见皇上。谢皇上。李神叩见母后，奉礼平身，谢母后。一棒坐下。奉礼，国事如何呢？回母后，太平之年，万民乐业，请母后宽心。只有两道高大学士包进，当殿启奏，说当年神妃娘娘甲着邱强里的鬼魂显灵告状，实有可疑。鬼魂显灵，鬼怀，奴婢知。你曾经敢捌听过有鬼魂显灵之事？回太后，鬼魂显灵，乃天下未有之事的，莫非是包大人放牛回家，一路劳顿，因此胡思乱想啊！哦，凤梨啊，在你敢真是遐尼听信包拯之言呢？回母后，包卿之言虽不可采信，但是回想当年邱强里突然染着疾病而死，以及着碧云宫独造火焚烧，这并非无可疑之处啊！以凤梨之见，请问母后，当年神妃娘娘生下怪物，被拍入冷宫，是毋是有冤呢？此事乃是先王降罪了伊，包拯之言，分明是有了先王。凤梨啊，你应该是爱问罪了伊，哪会反倒转来过来问我呢？这李神知影，今后爱以国事为重，毋通听信谣言啊！李神遵命，李神告退。善驾。奴婢知。你看此事如何呢？李神妃口出其实无对证，娘娘若是一国太后，并保证一命之事，
伊敢讲会当重提22册故事书，敢无遐尼容易啊？迄无咯，保证是足地多无，曾经是破过袂少的无头讲啊，恐惊。娘娘请放心诶，保证咱小小开王府印，凭天大本事，敢将太后你怎样是容易也不敢。话毋是安尼讲啊，20多年前的代志，人讲无风时不起浪啊，竟然这个过中间有人来提起，咱是袂用的无提防的。都动请。多多，请坐。包大人，请坐。多坐。包大人，深夜上朝，但不知有甚物指示。本府有一件代志，是要请教多多。包大人，请讲。此事关系皇室宫廷，希望多多你能相助本府，助我一臂之力，说出真情。包大人言重了，查家若是宫廷一路避，所知有限，也是请包大人明言。此事多多乃记录的旨意。包大人只言是20年前，李贤妃李娘娘，伊所生的，敢正是妖怪？事隔20年，为什么突然间提起此事呢？不瞒多多，本府已问识20年前，老娘娘已过世，李毛换太子，火烧碧云宫，行使口供人，以夺灭口之事。多多，你是毋是知影这个代志？多多，假使你若是知影，请将详情告知本府，可以替娘娘细说完尽。娘娘，你确实也是你太冤枉。多多，请将详情告知本府。包大人，事隔20年，何况此事事关重大，李娘娘又搁死无对证，单凭包大人你一面之词，想要翻此故事，恐怕也无迄日才用。何况这又是宫廷案件，包大人你同样忠肝义胆，欲替李娘娘伸冤，恐怕你心有余力不足。多多不必多虑，只要多多你挺身作则，本府自有安排。李娘娘一死，恐怕早也不足为治。不瞒多多，李娘娘无死，也搁活在人间。包大人，你讲什么？我讲李娘娘也搁活在人间。李娘娘也搁活在人间？
袂。20年前，神龙降旨回收碧云宫的情形，李溜溜伊就现牛自尽了。你哪有可能还阁活在人间呢？多多，你只知记忆，不知记你。现牛自尽之日，乃是碧云宫总管意中之妹。哪里？李溜溜今在何处？现在流落在定州草桥顶内。包大人，此事当真？多多，请看，到本府要替洗刷冤情的凭据。溜溜。今日报主，中出现，不由我等哪里？只要朝中有我，到现在，哪怕离岸解不开。我以为娘娘出冤了，天大海。请将实情慢慢说。果然如此，包大人，此事事关太后及皇上，希望你会当谨慎就事。多当请放心，本府自有安排。包大人，你有甚物安排？这，但在元宵佳节，皇城大放会灯的时阵，伴随移民东落之时。东
满家丁，十根金亮的行头前，别去分田，咱那吃面，天官向前报定名。一团乌气，定其心。离线好合当皆有，三用太太应自己，四季平安不用愁。富贵平安不用愁诶，优秀下万岁！我注定可成成一定，六个方向是所尽。八岁足大寿，八仙过海超盈盈，八仙过海超盈盈嘞。求主实行，在东标。万夫的千秋乐逍遥，天雷拍死张家婆，不好庙做难道，不好庙做难道。万岁！就将电官推出去走，万万岁！宝庆为何遭罪？万岁，电官无罪。定以后伫天下，亲像张家宝这种不孝之人，怎连伊彩顶现世万民，也佫讲无罪咧？万岁，不孝之人虽然不能列入彩顶，但是天下不孝之人并非失物，这样也可以启发人心。万岁，包大人强词夺理，违抗性命，实有欺君之罪啊！万岁，包大人所造句句实情，而且照古人启发人心，这是合情合理。当今我调就有不孝之人，请万岁圣裁。是啥物人？是啥物人？万岁！圣上休怪，若不孝人，我调现有不孝人。好人能知将孝道尽，寡人出家转回去。皇上虽有讲到来，也难以征还将伊害。皇亲国戚也不了解，不孝蒙罪理应该。宝庆，你讲我调现有不孝之人，究竟是啥物人？你快快说来！也保证有罪。
个的帝啊！啊！一国的帝王是啥物人？讲，这讲啊！请皇上回避各位公卿。将卿，暂且退后。遵旨。这个不孝之人是啥物人？现在你会用的讲吗？这不孝之人，正是啥物人？讲啊！正是皇上。好事！来人啊！去将保证推出去走。是。